好，我们今天收到了一盒小东西，这个东西听说非常厉害，然后我们来开箱一下。对，这个一样是 Force Outdoor 的生产的东西，那我们看一下是什么东西哦。哟，这是有一个刷子，还有一根管子，还有一个可能看起来是转接头吧。再一个是，也是一个转接头的样子。然后我们把本体打开，看得出来是什么了吗？这个有点像吸尘器耶。对，一共看起来是几件组？我们看一下哦。这个可以拆开，再来一个滤芯，这个滤芯看起来很高档哎，看起来跟我们家里那种高级的 Dyson 的那种滤芯是一样的。总共几件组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总共8件组。好，大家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？我们来揭晓一下好了。这个是一个吸尘器的套件，那这个吸尘器套件非常的厉害。对，它是给什么东西用的呢？它是给这个是320瓦，就是超强的那个，我们现在目前市面上最强的充气机，对，是最强充气机，它是给它用的。那我们实际来操作一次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先把滤芯装进去，然后再把这个转接座装上去。好，然后再直接，你看它设计的很精巧，它就直接套进去。因为这个有分，这边是吹气的，这边是充气用的，然后这有个开关，这边是吸气用的，这边没有开关。那你看它这个东西设计的刚好，就是刚好你把它卡进去，在卡的时候稍微有点用力，这样就不容易掉。那它这边有一个凹槽，刚好可以卡住这个把手这个座，所以你不会用错。那这边就会有一个开关，所以你不会搞错。所以就是吸尘的就在前面，然后开关这个是充气在后面。对，那我们试一下哦，插电一下。有没有很方便？那这个东西就是，先关掉一下，太吵了。就是这个就是让你可以有点刷的功能，刷子，譬如说，不管你是帐篷里头有一些小粉尘啊，或者有小脏物可以刷一刷，或者是你拉条动力线到车上，因为有时候露营的时候车上会搞得很脏，或有一些草啊、屑啊，就顺便把车子洗一洗。那这边还有尖头的那个吸嘴，再来，这个是那个吸尘的软管，软管通常会是在那个车上用啊，因为车上有些是小咔咔角比较缝隙的地方，可能这个吸尘器没办法直接到的话，就用转接头去转，把它接上去，管子这个吸嘴，吸力非常强。好，我们等一下来帮大家测试一下吸力有多强。好 ，OK。好，我们现在跟大家测试一下这个吸力的部分。那要怎么样测试吸力呢？我们来用硬币来测试好了。那我们硬币呢，测试不要用最小的1块钱，我们现在拿用最重的50块钱来测试。因为我们常常会把钱币掉到车上，那有些掉在咔咔角里头。那如果这个吸尘器可以把车上掉的零钱都吸起来，代表它的吸力有多强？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好，我们把50元散在桌上哦，大家仔细看好哦。然后打开。OK， 所有的50元全部吸进去了。
你就可以知道它的吸力有多强。那它要清洁这个那个垃圾的那个方式很简单，就上面有个按钮，按下去，然后把这个滤芯拿起来，倒出来就可以了。所以组装也非常的方便，1秒钟就组装好了。对，那这个部分呢，吸尘器的部分，这个滤芯呢，它是一个高密度的专业的那个吸尘器滤芯。那平常如果有脏污的话，都可以做清洗，可是记得就是不要吸水的或液体的东西，就是干式的东西都可以吸。对，那这个东西目前还没上市，只是说快要上市了，我们分享给大家看一下。那如果有兴趣的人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，那我们在第一时间到的时候就会通知大家。OK， 谢谢，拜拜。